啊，我们娘婆在老挝买一台洗衣机需要花多少钱？事情是这样的，上次送烟给老丈人的时候，发现老丈人在用手洗衣服，经过了解才知道家里的洗衣机坏了。他一个人帮老婆帮儿子洗衣服，确实够累的。作为女婿也算帮个儿子，我答应帮老丈人买一个新的洗衣机。你呢？เอาพ่อไปเลิกเอาหนังกันบ่ข่อยจะถามนะพ่อเคยอยู่ด้วยเห็นที่เวียนน่ะพ่อไปช่วยดีๆนะพอสมองก็จะบ่จื้อราคาเครื่องแล้วก็สมองบ่จื้อหยังน่ะบ่ปักปะมันไผ比萨尼嘛有粉丝大哥问我在老挝买房贵不贵，我想说的是在老挝买房不贵，像我丈母娘家里，她这个房有20-30年了吧，她这个房卖的话，连地带房的话，也只能卖个10万块钱吧左右。她这个土地面积是190平方左右。这个是坏了的洗衣机。พ่อเห็นยังอยู่โอ้他在弄这个辣椒灰พ่อไปซื้อซักเครื่องไปเอาหนังกันไปจะเอามือซักจิ้มมือเด้เจ๋วไป市中心这边卖摩托车的，卖百货，卖手机，银行都集中在这条街。老挝媳妇平时对我很好，处处为我着想，洗衣做饭什么她都一个人包了。作为女婿，帮个儿子能帮米娜家里尽点绵薄之力是应该的。เอาตัวนี้ตัวหน่อยเอาบ่หูเลยตัวนี้ถือบ่หู พ่อเอาตัวน้อยตัวเนี้ย最近有人问我说，娶了我老婆是不是要养他们全家？我想说的是，我老丈人和我老挝媳妇从来没有主动要求我帮他们买这买那的，都是我自愿的。像我丈母娘也只是嘴上说不一定要帮他买，你愿意买就买，你不愿意买也没关系。还有人喷我说我是大冤种，送一条烟，买一个冰箱，买一个洗衣机，这些都算大冤种的话，我也无话可说了。我觉得这些生活上的日常生活用品，能帮忙买的就帮忙买，是吧？尽自己能力。他们并没有狮子张大口让你帮他买车啊、买房啊这些，我就觉得很好了。米娜的性格样貌像她父亲，其他的像她母亲。เอาตัวไหนตัวปั้นแห้งนั่นคือ这是咱们国产品牌啊，还有อันนั้นโถอันนี้เนี่ยจะบอกให้สั่งอะไรไปโซน价格最终谈的是380万老币。我们娘พ่อ我们娘เนอะเอาลูกเคยดีดิซึ่งอันนี้ให้อ่ะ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大家记得点点关注，谢谢大家了。